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loris， 今天跟大家講一下 Mummy Kick。 Mummy Kick 是一個消耗糖分的動作，相對動作的強度會高一點，但做的時間是會比較短的。動作怎麼做呢？看看吧。雙手拉，雙手向前在膊頭的水平的，然後腳踢出的時候雙手交叉，然後隻腳收回來的時候換另一隻腳踢出去，隻手方向同時都是轉的，都是交叉的。那快做是怎樣做的呢？一路做的時候保持個手在膊頭的水平，腳伸直踢出去，收腹眼望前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好，这个动作呢，其实大家可以自己练习的时候做大约30秒，大约3至4组就 OK 的了。那多谢大家，拜拜。